保护他们，快点！来，我先保护你。啊，是灌墙去点，会不会跌倒？佳玉叫他去哪？佳玉，没有叫他自己去的。表示无辜。我要来，我要来超耳灯。哎，不要拉到这个，不要拉到这个。耶！大烟盒，19分就可以点了吧？耶18岁了，58就可以了。18岁，你几岁？这样爸我还保护你。啊，保护你耶！我会变成熊大。熊大你会变熊大？你会怕吗，君宏？会怕吗？还好哈，可是我觉得我蛮怕的，很亮啊！为什么？你怎么了？怕啊！怕到漏尿啊！刚好尿片太大包了。不用怕，你看都可以。哭嘞！请不要这样，好软的脸哦，好可爱哦。怕这样子。海明龙那鞭炮多少钱呢？鞭炮花了多少钱？不知道啊，我那个弟买的哦。那个哦，爱谁要？这边让你的灯光暗一点。你们要吗？我放着玩。去啊，真心你要玩吗？嗯。上哦。那个小孩。张雨晨不会怕。你看爱美少女，你看这有很多什么？星星，好漂亮哦！漂亮吗？喜欢吗？转圈圈，画个爱心。好可爱。没了。好，放在箱子那边，那边有个箱子。哎呀！